哥在干嘛？二哥在架火炉子，他在准备架锅烧烤了，我们准备烧烧烤了。你敢不敢吃？有辣椒啊！谢谢宝宝。从炸豆干掉了个，全部拉掉了。把这个喂三叔叔吃，喂也这么好。三叔叔，你吃，你们慢吃。喂三叔叔吃。啊，来了。谢谢。哎呦，哎呦，哦。那个给我。老妹，快去给我倒杯饮料，我等一下撒你的，赶紧的。